这个12年左右那款31啊，这小挖机，这款车我认为还是不错的啊。50铃，配力士乐小飞机，然后配的那个力士乐那粉配器啊。这个车到目前为止到现在还没动过手呢。完了，这个液压泵咋挑啊？挑这两个呀。这两个，一个是流量，一个是压力切断。这个你调整的时候啊，得拧的特别少，两个尽量同时调。往里边紧或者往外退，这是调压力切断的啊。完了拧的时候都尽量是拧1/4啊。完了里边这都知道吧？这是小飞机，这小飞机不要拧太多呀。这小飞机你要是拧多了，这个车严重憋车。都是凭感觉，挑试试，挑试试，几乎都可以挑过来啊。完了这儿呢，哎呀，这下雨下的也挺磨叽啊。这个是那个。这段那个主炮啊，仪表里边有显示 ，RS 的那个压力啊，要是低了，你可以调它呀。这个老板换了一个新的，这个。